你会因为这部戏跟白胜熙真的谈恋爱吗？应该不太可能，那会有可能吗？那我们现在都单身哦。你说你跟白胜熙吗？你在记者花絮跟白胜熙告白？你干嘛脸？趁乱告白。我想到这个就有点害羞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可能是因为赖佩儒真的有点喜欢白胜熙。是赖佩儒还是你？白胜熙有跟我讲，他蛮欣赏你。你说啊，你不是啊？不信你可以问他。他可能也害羞吧，他怕被你婉拒，因为他也不知道你实际上有没有。好了，现在。